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又出来放牛啊！今天难得出太阳，好久没出太阳了，几乎从我去湖北到现在，这个太阳出的正常一点了。以前出一天两天的，出一下哎又阴掉了啊。这还是要非要下了雪才会天晴啊。啦啦啦啦啦！好久没来这个山沟里放牛了。山沟里好多草，以前都关在牛棚关了这么多天是吧？这草长得挺长的，牛放一下子就会吃吧。黑仔，过来！哎，听话，喂，过来，坐，乖，好狗。哎呀，这有没有发现变了个样？昨天媳妇给我理了个发型，哎，还染了一下，是不是年纪多了？啊，那个小辫子太麻烦了，把它给剪了，天天要抓，又不爱打理的人是吧？还是短头发舒服。啦啦啦啦啦啦！黑仔。这太阳晒得舒服啊，啊，很久没晒太阳了，要是温度赶快上升，上升了就给你洗个澡。这牛打架还真会打，天天打牛逼啊！这头牛的那个又肿了，回家要给它消一下炎。哦。哎呀，回去要挤出来，肿了。小花，小花，这太阳晒得舒服啊！起来吃草，我在这里陪你，你自己在这里睡觉。起来，对，快去吃。咦，这里还有鸭蛋捡。有没有坏？应该没坏啊。还捡到一个鸭蛋，不错。这放鱼又放完了，拿个袋子诱惑他们都来了。来，走走走，嘿嘿，这一招挺管用的。你看，都吃得饱饱的。回去喽，这头牛还不生呢。看它的乳房，你看这么大，下垂这么大的还不生，应该差不多了啊。